喂点吃的吧啊大哥。哎呦您别走啊，你可怜可怜我吧啊，我一看您就面善啊，给点吃的。我没吃的。你的包里鼓鼓囊囊的，你肯定有。你追不上我追不上追。我去你咋了，闯祸了。嗯我看你还看什么看，还不赶紧走。走走走。咋了，我就不服你。怎么着吧，你还想指挥我啊，我告诉你，我在这一带吃草的时候你不知道在哪儿呢。总之我今天把话撂这儿啊，别想指挥我，除非你打死我。好，我今天就打死你。哎我跟你开玩笑的，我说着玩的说着玩的。喂喂喂，醒醒醒醒，一睡觉就打呼噜，毛病真多，你把我弄醒就行了，你干嘛上来就打死我。怎么的，你还想打我，你凭什么打我，我惹你了吗，你打我打你。好啊，打人不打脸，你打死我，有种你就打死我。这是我妈给养的鸭子和鸡，说媳妇儿坐月子的时候吃。哎呀这几个东西我感觉还是卖了吧，吃这玩意儿影响智商。嗯，铁丝网只能困住没有本事的狗，像我这种身手敏捷的狗怎么可能。哎呦我去，你这么狗啊，这下去就不得把狗腿摔断啊。啊不行，顾不了那么多了，放手一搏吧，别顾虑太多。哈哈，哎呀没事，我狗腿就是结实啊。我去，呀呀呀呀呀，老弟你怎么了，你怎么了，你怎么了，是不是快死了啊，交代后事吧。说哈士奇掉毛不厉害，这不挺厉害的吗，只要使劲拽，你啥时候拽啥时候有啊。哎呀掉这么多，这一年不得弄个狗毛大衣啊。手真切，真想给你来一口让你长点记性。哎呀真是太无聊了，哎呀谁给找点事儿干，实在是太无聊了，受不了了，打麻将斗地主都行啊，来者不拒。现在的孩子们是真会玩，他爸妈不在家，我们这些当狗的也不好做，这带孩子也不轻松，背这么大个包怎么可能没有吃的，你骗谁呀。嗯这个里面没有，我看看这个啊，出来旅游不带吃的，带这么多卫生纸干什么，牛逼，亏你运气好碰到了我，下次可要注意了啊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就你屁话多，我用你。再救我一下。你有点叛逆啊。起开别摸我。哎呦还真挺叛逆啊。我没有。你个逆子，敢跟你老娘这么说话，你信不信我击毙你啊，你信不信啊，信不信咬死你、啊、别、我再也不敢了。哼怪兔崽子还治不了你，反了你了。都说狗不会上树，今天我就让你们开开眼，这是我自己研究出来的上树方法，利用我们身体的支撑力就这样往上爬。你看着吧，我还能往高处爬啊，这才难到哪、还能爬还能爬。哎呀不过现在有一个问题啊，我下不去了。来小星星，这个糖浆给你喝，来接着啊接着。我的了。你看你还给我。你个不要脸的抢我东西。我不活了。喂老板别睡了，醒醒，到点了啊。醒醒啊老板，到点了、加个钟。好的老板，老板大气。有没有好心人呢，可怜可怜我这条双腿残疾的狗吧，这大过年的我都三天没吃东西了。种善因得善果啊，有没有好心人，这条街生意不行啊，咱换条街。养狗千日用狗一时，你看主任我来给你帮忙啊，来你往那挪挪，你往那哎呀主任你怎么样了啊，你没事吧，你那个我是故意，那个你能不能不走、你干嘛、啊、你咱们昨天晚上是说好了的你忘了，你现在又整这死书，你干嘛、啊、你咱都是野猫就别整家猫那一出了啊，回去吧乖。老大你看这个，来你试试啊，我玩得了吗我，哎呦这种一口味啊，哎呦出溜滑，哎呀有意思有意思啊。大车司机为了防止油被盗，那是跟小偷斗智斗勇啊，所谓道高一尺魔高一丈，哎呀我的妈，这冷不丁的能把小偷吓死啊。一天不使点坏我浑身难受啊，我把裤子给你弄走了啊。你掉了不过没关系。我再来一遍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，有种你光屁股出来追我。费了老大的劲我终于捉住他了，他什么时候后面长出个尾巴来啊，看着真是别扭，我今天非得把他拧下来不行。